狗贼，我活剐了你！你们的对手是我，谁都别想去帮他们两个。极品美人，不错呀。混蛋，赶紧放了清玄。哼，你这么在意她，难道她是你的女人？龙天小心。哎，龙天，你不要管我了，快走啊！君不平，你快带着百里师兄走，别管我们了，否则你们也会没命的。我不走，要生一起生，要死一起死，我绝不会抛下你独活。军师，你说的对。清玄，我对你的感情到死都不会变，能和你死在一起又有何惧？龙天，若有来世，我定会和你在一起，你快和军师弟走吧，你不走我死不瞑目。不平，其实我心里一直有你，我好后悔没有早些接受你。你听我说，快带着百里师兄走，将来再为我们报仇。真是好感人呐、啊！可惜，你们谁都逃不掉。我就是要让你们亲眼看着，你们的女人是什么下场。没错，青阳师兄，跟着他。对。
谁？给我滚出来！梦一，紫嫣，把这帮畜生全杀了，一个不留。谭云来了，一起上，杀了他。